前两天小主人不小心踩了鹅脚一下，这两天这只宠物鹅天天追着小主人咬。千万不能得罪我家这只宠物鹅，就像一个牛皮糖一样，甩都甩不掉。今天小主人用自己的零花钱去超市买来了油麦菜，想和小鹅缓和一下关系。抬着看你，现在就不咬你了，你给它吃了，你别逗它了，逗火它又咬你。你看，你还逗它了，你还逗它了。要了，丫丫，要要要！人家喂你青菜吃，你还咬别人，真是的。你吃的青菜，你还去咬别人哪呀？